好紧张，我我哎我我,我晚上了，我要给大家唱一首歌，我有点紧张。亲爱的，你在哪里发呆？有什么心事还无法释怀？我们总把人生想得太乖，像旁人不允许我们的乖。 每一片与众不同的云彩，都需要找到天空去存在。我们都习惯了原地徘徊，却无法依赖。你给我这一辈子都不想失联的爱。 抖音。